早上好，快起床，不要再闷头睡大觉，摆摆手，扭扭腰，坚持锻炼身体就好。饭前洗手，饭后漱口，将细菌赶走。吸烟喝酒，大家好，这里是新闻快讯。哇！下面为大家播报新闻。神奇吧？没见过吧？啊，这大盒子里怎么也住着人呀？这就是电视机，里面不光有人，还有别的呢。哎，看这！哎呀，没事的，这都是假的。啊，哇，真的没事呀、啊？什么？这里住着小人国还有鱼呀、啊？哦，对了，说到鱼，我想起来了，我还要去找爷爷。嗯，这个遥控器给你，自己研究吧。嘿嘿，爷爷，我们明天一起去钓鱼吧，好不好呢？不行啊，小鱼，我还要看书。爷爷，我们老师都说读万卷书不如行万里路啊，所以你不能光读书啊，要出去走走。什么跟什么呀，你就会胡扯，读书是提高自我修养的途径。读书多了就能考硕士，硕士之后是博士，博士后面还有博士后。那博士后的后面呢？后面。读满两年是青铜，五年是白银，七年就是黄金圣斗士，就可以爆发小宇宙了。不准胡说。大不了等爷爷看完这本书，我们明天再去好了呀。不，不是一本，是一堆。好爷爷，带我去钓鱼啊，去嘛去嘛。突然间很想吃西瓜呀。收到。爷爷，西瓜到。
算勤快的份上，我给你一个机会。爷爷明天答应带我去钓鱼了。我决定做一个比赛，唯一的一个条件就是和爷爷我比赛吃西瓜，谁吃的最快最多，谁就是赢家，最后就由谁来决定去不去，怎么样？你太不像话了，我还没喊开始呢。我也不能输。爷爷，为什么你们把那么多小人和小动物饲养在盒子里呀？还可以用这个东西晃着看。不分胜负，进入加时赛。1、2、3、4，你们各吃了8片瓜呀，还要吃啊？你们难道没吃过西瓜呀？我怎么可能会输给你呢？吃的太多，身体会难受的。姜还是老的辣呀。我想起来了，冰箱里还有半个西瓜，我们把它吃完再算。不可以再吃了，身体要吃坏了。哈哈，阿杰啊，你让开，今天要让他输个心服口服。要我让开，除非你告诉我为什么在那个叫电视的盒子里装着那么多的人。一句两句说不清楚，电视你可以慢慢研究，我再给你看一样更神奇的东西。你看这个，这叫冰箱，里面是冰凉的，放菜放水果可以很久都保鲜不会坏的。哇，真是神奇呀，好冰啊。你在这里慢慢的研究吧。这次我们要斯文点儿，一个一个拿着吃。好，咱们都是有文化的人。怎么了，爷爷？看来冰的东西吃多了不好。念在我们祖孙情谊上，我决定明天带你去钓鱼。爷爷万岁哦！哎呦，可把我的牙给冰坏了。阿吉，你在干什么？这个小冰库凉飕飕的，真不错。我想试试把我装进去需要几个步骤。爸，昨天小鱼是不是吃了什么坏东西了呀？这孩子今天怎么有点低烧啊？看，点这个按钮就能换个画面，旁边这是调声音的。爸，你今天别带小鱼出去钓鱼了，省得病情加重。知道了。那小鱼就拜托照顾一下，我先出去了。哦，吓坏我了。嘿，小鱼同志准备的怎么样了呀？可以出发了吗？哎呀，可
是我发低烧了，妈妈不让我出去了呀。轻伤不下火线，我们要像电视里带病坚持工作的伟大同志一样，敢与病魔做斗争，做伟大的新时代的英雄啊！我要做英雄，我要去，我能。爷爷，你不是答应了阿姨不带小鱼出门钓鱼的吗？怎么能不守信用啊？我有答应吗？我只是说知道了而已。没事的，阿吉，你在家看家，等我们钓到鱼还可以给你，你就可以放在冰箱里观察怎么保鲜呢。那我还是去观察一下神奇的小冰库去。阿吉，小鱼，你这样是不对的，对着别人打喷嚏是会影响他人健康的。嗨，连我也阿切，真不该出去啊，不该出去。鱼钓鱼，还说鱼呀、啊？不是说我要做英雄，我能的吗？哈哈，来喝点开水。每个人都有维护自身和他人健康的责任，带病外出不认真注意是对自己健康和他人健康不利的事情，只有健康的生活方式才能够更好地维护和促进自身健康。